最近正值换季，又将迎来咳嗽高发期，先别急着吃药，今天就教你一个食疗方来缓解咳嗽。金桔不仅含有多种维生素、碳水化合物等，营养价值在柑橘果类中名列前茅。同时它还有抗炎、祛痰、抗溃疡、助消食、降血压、增强心脏功能和理气止渴等功效。下面就来一起看看具体做法吧。用小刀把金桔画十字花刀，或对半切开去籽。柠檬洗净后切开榨汁，锅里倒入清水和冰糖，小火煮至冰糖融化后倒入金桔，大火煮开后改用小火煮半个小时，至金桔变扁，表面呈半透明，倒入备好的柠檬汁，略搅拌即可关火。熄火后可根据个人口味适当添加蜂蜜，待晾凉后装入干净的容器密封保存，随吃随取。你们平时还爱怎么吃金桔呢？